玉里镇代理镇长江东城在选后特别号召了镇内志工团体展开了扫街的活动，但这一次的扫街并不是一般的扫街，大家拿着扫把畚箕沿着街道和公园大扫除。镇长江东城说，不仅可以守护健康，同时也让小镇可以持续的闪耀迷人。选举过后，玉里镇代理镇长江东城号召下，来自镇内各社团志工从玉里分局开始浩浩荡荡出发扫街。不过此扫街非彼扫街，除了镇公所、环兵所、清洁队，还包括玉里分局志工中队、玉里救国团以及启摩里环保志工队、民众服务社志工队，各个人手拿着扫把畚箕以及大垃圾袋，沿着主要道路、公园扫街清垃圾，把玉里镇清扫得一尘不染。志工们也很有成就感。接任代理镇长一直开始，代理镇长江东城以身作则，带动镇内各社团机关、部落协会推动环保扫街活动，生活地方好评更纷纷响应加入扫街行列。江东城乐见其成，并感谢表示，镇民对家园的热爱，一起整顿居家以及周边环境，让玉里的生活变得更美好、更完善。记者石玉兰，玉里采访报道。